家别人跟他讲啦，无啥物好讲诶，无啥物好食，也是无啥物好讲，无啥物好讲，单单第一，嘿，赞赞赞赞赞，所以你 FB 也甲气落啦，赞赞赞。我伫台南诶美食之旅，一定增加压进去啊！你看，今仔来即个所在是伫盐山博物馆边仔诶天后宫，我们来遮食好料诶啦。我即间找到遮来啊，台南盐山阿城。刷干哦，啊我吃一头，我吃一辛苦。现在吃一头，看你啦。这只是，这只有你零零无。我那个长长，你零零这是有头八分高分的，无可能拢拢八八八啦。哦，八分高分拢拢能落地啊。不是两啦，爸，这是丁啦。丁啊。哎，那不是你啦。看，像天狗啊！这几卖呢，母的特价零零零，公的特价八八八。刷鞋哦，这边来得嘞，这最后的一般刷鞋一定我来吃一下，把沙拔出来。最后的最后一盘山蟹呢，台湾最最后一尾山蟹，肯定你好你吃伊啊，个人无啊，对吧？嗯，我够幼啦，我够嫩，嗯啊，哦，起码唔是讲嫩啊，是蟹咧，我比较讲，我比较营养，哦，真正有够甜，足甜吼，好食。我跟你讲，这麻肥足足。刷了个甜不不，惊倒人啊！即嘛是买对只这种红加棒啦。这鱼脆炖哦，鱼的脆炖。你剩个胶皮，胶皮的时候再。食鱼食肉嘛爱菜来加，不过博交人唔忙食这种山苏加虾啊，无会输噶，嘿嘿嘿。一面一定要点阿成的三宝，就是真味鹅肉、蚵仔面线，加加一项叫做蚕丝卷。我这来零零零八八八，这碗的哦，哦，那个较好，哦，那个。三亚啦，我叫你把你衣服推那个。哦。三亚那个，那是刚刚吃下好的。吃刚吃下好的。这价嘞，那还老便宜呗。多钱？多钱？多钱？多少？一万啊！助理群，助理群啊！啊，这玩意啥？这价是啥？红加棒。红加棒哦。哦哦。红加棒哦。你有嘞？这个南部你北部没有煮啊，这个乌加棒的蜗牛鸡嘛，北部无这种，无这种煮。啊，我是要来跟你讲过哦。
欸，这馆长伊的朋友呢，这面臭大呢。哎、欸、呀，是啊，你开几年啊？哇，应该十几年有啦。那范姐，跟你做好诶。范姐啊。馆长啊。其实他也发达不少。好。哦，我是阮龙啊来过哦，惊倒人。我人伊是现场还在观察观察的。哦。在边来招商啊啥。哦。是讲安尼咧看嘛，安尼等下更老。大部分野生的，你看有够熟。野生的较侪哦。我无咧卖，即个在当，主要是挂卡。好好好。挂卡咧，从头到尾啊，几乎一年起来就当。好好。啊，大部分咧。鹅啊，就当。哦，啊，大部分野生的就对啊。我以前哦，这耍耍灯啊，冇看到过，冇看到过。哎，你手皮过。阿弟啊，哎，你遐行较久就袂艰苦。啊，嗯，我食。啊，你看下看连续剧，连续剧咱总爱看伊后边嘛，你知道？真大只，看你一点钟嘛，赞赞。